大家好，我就是空调界里边最帅的男人，我叫空调小哥。你们见过3匹的空调室外机用的是单排铜管吗？这台就是这台是我们冬天去收的，11月份、快接近12月份收的，原因就是因为制热效果差，所以人家没办法，才买几个月的只能卖掉。然后今天呢，我们要把它拆开分享一下。这是室内机啊，2023年7月份的产品，制冷机用的是32的。我想看一下这台空调到底有多重，它也没写。这个厂家很聪明啊。其实有的时候啊，小哥还是那句话，空调永远是一分钱一分货。你不要想着你买的是个3匹空调，花低价钱去买的，就以为会有同样的效果，那是不可能的。这是一台3匹72的机器啊，然后是5级能效的，但也不要紧，人家卖的便宜。来了哦，看看，哇，这壳好重。我们来看啊，首先是一个单层散热片，然后它的这个磁片好薄啊，看到没？你会发现这个空调啊，就有点像我们有的时候买包子，那家伙那个包子倒是挺大，这家伙馅儿太小了。哇，这铁皮好重，这铁皮分量可以，这厂里这个铁皮还是可以造的。然后我们现在就看到了一个整体的外观啊，不锈钢的。然后我看给你近距离看一下，看这空调是不是换过压缩机啊？原装的。原装的。这焊的我那个这还呦，这啥东西还掉皮了这啊？虽然它这个做工差一点啊，但人家价格便宜，对不对？你买这个别的品牌3匹的可能要5、6千、7、8千，但人家这玩意儿只要3、4千。可能3、4千都要不到，那具体多少钱呢？咱等会儿在网上查一下，估计也就3、4千块钱，但人家价格便宜，所以用量少呢是有正常的啊，正常现象，我们没有黑人家啊，这是正常现象，人家价格便宜，你只花那点钱，你还想干啥呢？压缩机的话，只有单层的啊，只有单层的一个棉啊，如果是你花的钱多呢，就有3层或者2层。这家伙用的还是世界名牌压缩机嘛。你们看，我们空调便宜归便宜，那用的压缩机还是格力的，不错啊。就是这个工艺确实是差点事，讲句实话啊，咱有一说一，咱也不是黑人家的。这个工艺大家应该都能看得到，里边这个里边这个工艺，你看到没？施东伐牌子还行，3花的。你看这空调多新，这电容还是新的呢，毕竟才3、4个月。挺可惜的卖掉，不过这空调制冷是绝对没有问题的啊。然后用的是毛细管节流在下面，1个、2个、3个、4个、5个、6个、7个、8个、9个、10个、11、12、13、14，14个还行吧啊。电机的话采用的是东方电机啊，这底角倒是挺宽的，挺大的，这个也是个优点。我们打支架的时候，它这个左右幅度要是没打准的话，它这个就能对上。如果那个沿比较小的话，它有的就对不上这也是一个优点啊。我们还是要找点人家优点的。电加热2100瓦，按道理电加热2100瓦，冬天制热的时候把它打开，效果应该还行啊。空调呢，我们拆完给大家都看过了啊。其实我感觉便宜还是有便宜的道理。我们也不能讲人家这个空调差。其实我讲实话，你说它差吧，人家花的钱少。对不对？你只花了大品牌的1半的价格，就能让你享受到3匹的制冷量。但是顾客呢，我们当时还是那句话，你毕竟你就花了那么一点钱，你想享受到格力美的的那种热量也不太现实。所以这个空调我们也不评判它的好与坏，但它的做工确实是差啊，做工焊接工艺确实是要差一点。你花那个钱少，那用料少也是非常合理的。还是那句话啊，没有黑这个品牌。价格便宜，这个空调呢，我觉得制冷应该是非常 OK 的，是没有问题的。所以有的时候我们买空调，不要老想着价格便宜，你往往就是贪这种小便宜，到了真正需要冬天制热的时候，就达不到你想要的目的。所以说呢，最终没办法便宜卖掉。好吧，这一期的视频就到这里啊。东宝空调还行吧，价格实惠，价格便宜，它就应该是这样的。并不是说人家很差啊。然后这一期的视频我们也就到这里，喜欢记得点个关注啊。